Hallo alle zusammen, herzlich willkommen zu unserem Deutschkurs. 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沪江网校德语课堂。Meine Damen und Herren, guten Tag. Es freut mich sehr, Sie wieder in den Kurs zu treffen. Heute beginnen wir mit einem neuen Thema, ein kluger Kopf. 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们要开始一个新的话题 ein kluger Kopf. Ja, ich glaube, ein kluger Kopf ist nicht schwer zu verstehen. 我相信这个所谓的 ein kluger Kopf 这个短语应该是不难理解的。Es bedeutet einfach jemand,der sehr klug ist. 这个短语呢字面意思就是指聪明的脑袋，那当然就是指聪明人。Ja, jemand, der klug ist. Aber denken wir noch ein bisschen weiter. Wann würden Sie sagen, zum Beispiel, er oder sie ist ein kluger Kopf? 那我们再想想，就什么时候你可能会说，哎，我的朋友他或者他是一个 kluger Kopf?Also welche Kriterien gibt es? 我们这些标准啊又在什么地方呢? Ich glaube, wir können schon sagen, klug bedeutet ein bisschen wie intelligent. 我觉得有的时候我们说某个人非常的 klug, 啊其实也就是说这个人非常的 intelligent. Ja, aber auf jeden Fall, das ist das Thema für uns heute, wir werden noch mehr darüber diskutieren. 那不管怎么说 klug,或者聪明的脑袋 ein kluger Kopf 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谈的话题我们一块来看一下书上给我们准备的第一个任务 Welche Definition A bis G treffen für diese intelligenten Begriffe zu? Ordnen Sie zu Es steht in unser Lehrbuch jetzt hier sieben Begriffe, die irgendetwas mit unserer Intelligenz zu tun haben. Welche passt zu welchen? 我们会看到书上这边给我们准备了七个概念，那么这概念呢都跟我们说的这个 intelligenz 啊有点关系。下面呢又有七个解释，请同学们进行一个匹配。好，同学们都做完了吧？接下来给大家说一下答案。那我们从解释出发，回头去找对应的这个概念。Also wir gehen von den Erklärungen aus und versuchen die passenden Begriffe zu finden. Sehen wir zuerst A, bezeichnet im weitesten Sinne die Fähigkeit zum Erkennen von Zusammenhängen und zum Finden von optimalen Problemlösungen. 这个句子里面有一个短语叫做in Sinne 当中很多时候呢我们还会再加一个形容词比如说 in weiteren Sinn oder in engeren Sinne 那么这个时候我们一般理解为在什么意义上以什么意义比如说在广泛的意义上面所以就是理解为广义的或者就是我们说狭义啊，狭义就是 in engeren Sinn 或者 Sinne Sinn 或者 Sinne 都 OK 的这个A 加在最后只是一种发音的习惯比如说 gern 或者那个 Hauser 都会有这种现象有的时候德国人不说 gern 他会说 gerne zu Hause 或者说 zu Haus 都对的 OK 那么在原句当中 im weitesten Sinne 我们就可以理解为在最广泛的意义上所以 A 这句话就是 bezeichnet 就是描述的最广泛意义上面的一种能力 Fähigkeit 什么能力呢 zum erkennen von zusammenhängen 能够认识到上下关联的一种能力以及呢 zum finden 这个 zum 明显是跟前面那个 zum 并列的是另外一种能力这种什么样的能力呢 finden von optimalen problemlösungen 能够找到解决问题的最优方法 problemlösung 就是解决问题的方法 optimal注意这个词它不会有比较级跟最高级
因为这个词的意思就叫做最优的、最佳的解决问题的方法。好的，不知道同学们选了哪一个概念呢？综合考量，我们这里应该选 intelligence， 智力。好，我们再看一下 B。Eine auf Lebenserfahrung und Einsicht beruhende innere Reife und kluge Überlegenheit im geistigen Sinne。在理解这种长的名词化短语的过程中，大家一定要把这个语法关系梳理清楚了，拎清楚，你就好理解。比如说，上来这个 Eine， 你不要急着马上就把后面那些东西全部放到一块去理解，这样很容易就是变成一团浆糊，你就搞不清楚到底在说什么东西。 Eine 既然出现了，它对应后面就应该有个阴性的名词 Eine was Lebenserfahrung， 可能吗？不可能，因为前面有个 auf 支配着 Lebenserfahrung， 所以这个时候 Eine 不可能支配它。那么 Einsicht 有没有可能？还是不可能。仔细分析你会发现前面有个 went， 说明 Lebenserfahrung 跟这个 Einsicht 是并列的，所以他们依然都是受 auf 的支配。那么到底是哪个呢？仔细看你会发现 eine Reife und eine Überlegenheit， 通过这种方式你能至少先把握住最底层的这个短语的含义，这是一种 Reife 成熟，然后呢 eine Überlegenheit 就是一种思考考量。好，前半个短语里面我会发现它其实是有一个分词短语，很长的分词短语auf Lebenserfahrung und Einsicht beruhende innere。 那么对于这个 Reife 而言，我们简单的可以理解为前面有两个形容词在修饰它，分别为什么什么什么 beruhende， auf etwas beruhende， 很好理解，就是基于什么之上的，建立在这个基础之上的什么东西，还有一个 innere， 就是内在的内心的。OK， 通过这种方法同学们就可以很好的理解这个短语了。这是一种基于生活经验以及见解能力基础之上形成的一种内在的成熟。另外呢，它同时呢也是一种很聪明的一种思考。啊，最后有一个 im geistigen Sinne， 刚刚给大家解释过 im 什么 Sinne 这个短语的含义。那么 geistig 本身就指的是精神上面的，这里我们可以简单的理解为精神层面上面的。好，最后我再给大家强调一下 Einsicht 这个词。这个词其实中文呢并不太好翻译，有翻译成智慧，有翻成聪明，有翻成理解力或者见识、眼见等等等等。但是呢，其实最好的理解方法我们还从德语本身去理解它。 Einsicht 这个词它就是来源于 Einsehen， 大家能理解吗？Sicht 就是 sehen 的抽象化的名词。好的，那么这个名词就来自于我们动词 einsehen。 那么 einsehen 大家都认识，看 ein 又是什么意思？我们以前肯定给大家说明过，在可分动词里面这个 ein 这个前缀表示的是进入。好，看进去我们怎么理解它？其实是不是想表达一种就是看到事物内在，往里面看，看到它的本质，这样的一种能力，或者说这样一种状态啊，就叫做 Einsicht。 Ja, so ist die Erklärung. Und dieser Satz passt zu Weisheit. 好的，这边描述的我们可以跟 Weisheit 进行匹配。其实 Weisheit 这个词也不太好翻译， Weisheit 来自于形容词 Weise， 我们都认识，很多时候生活中其实我们也一般理解为聪明，有的时候好像跟 Klug 有点像，但它跟 Klug 的区别就在于呢， Weisheit 或者说 Weise 更加强调的是一种什么基于生活经验而得来的一种聪明才智。所以中文呢处理成智慧有的时候能好一点。好，我们再看一下 C。 Ein Verfahren, das eine Messung von Intelligenz ermöglicht， 这是一种使得测量 Intelligence 成为可能的一种方式。Verfahren， 我觉得这个选择非常的明确，当然应该选 intelligence test 或者 EQ test。 EQ 相信大家都认识吧，英语的话就叫 IQ， 就是智商测验。好，我们再看一下 D。 Beschreibt die Fähigkeit aus langer Erfahrung und geistiger Reife heraus
umsichtig zu handeln。 OK， 这个词呢它描述的是一种能力，这种能力呢是基于长久的经验以及呢智力方面的成熟之上，能够呢很全面的处理这个事情的一种能力。理解的时候呢，首先注意这是一种 Fähigkeit， 这是一种能力，后面的关系从句都是对这个能力的进一步的说明啊。我们看动词 handeln 啊，也就是这种能力要干嘛呢，要能够行动起来，能够处理事情解决问题，这就叫做 handeln。 那么前面还有一个副词 umsichtig， 这个词其实来自于我们动词叫做 umsehen， 很好理解， sehen 是看，前面加了个 um 这个前缀表示什么，围绕环绕，现在就是四处看，四面八方你都要看到，是不是就是考虑周全这样的含义在里面。好，把它转化成一个形容词，就是 umsichtig。 OK， 那么这个句子的答案我们应该选什么呢？应该选 klugheit 啊，前面我们刚刚提到过了 weisheit klugheit 啊，对应的形容词呢 weise klug 有一点像。那么我们怎么区分，前面 weisheit 比较强调的是一种基于经验啊，长时间积累下来经验的这样的一种思维方式或者精神上面的一种成熟。而在德语里面我们形容一个人 klug 啊，对应的名词 klugheit 更加强调的是具备很聪明的方式去解决问题的这样的一种能力。我再给大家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从形容词出发，eine kluge Antwort 和 eine weise Antwort， 中文的字面意思好像都可以理解为一个聪明的回答，但是给人的感觉其实是不一样的。如果说 eine weise Antwort， 这个时候往往是指对一些很难的问题甚至可能是很刁钻的问题用一种很有智慧的方法去回答它。比如说大家都可能听说过这个故事，有人问周总理，很坏的问周总理，中国银行里面有多少钱？周总理回答，有18块8角8分。那么为什么呢？因为当时人民币发行的面额只有10块5块2块1块等等等等，全部加起来刚好是18块8角8分。那么这样的回答就是 eine sehr weise Antwort。 而如果你说 eine kluge Antwort，那给人的感觉往往就是比如说数学啊物理啊化学啊等等，比如说一个难题，然后我有一种非常聪明非常创造性的方法去解决这个问题，那么这个时候就是 eine kluge Antwort。 OK， 另外再教给大家一个小小的方法或者说是窍门吧，怎么区分 klug 和 weise 这两个形容词。 klug 可以做表语，而 weise 我们不会用来做表语。换句话说，我可以说 er ist klug，但我们不会说 Er ist weise， 但是呢两个词都可以做名词的定语啊，就是我刚刚说的 eine kluge Antwort 和 eine weise Antwort 都是可以的。 OK， wir gehen weiter。 Die mechanisch-elektronische Nachbildung menschlicher Intelligenz。 OK， 那么这边的核心呢是 die Nachbildung， 所以 Nachbildung 这个词就表示模仿仿造。对什么的仿造呢？后面这个二格进行了一个限定 menschliche Intelligenz， 人类智慧的一种仿造。好，这样我觉得答案就很清楚了， künstliche Intelligenz 也就是人工智能。这边这个 künstlich 这个单词给大家强调一下，因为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艺术这个单词在德语里面叫做 Kunst， 很多人就把 künstlich 想当然的以为 künstlich 就是艺术的，不是的。 künstlich 其实这个词表示的是人工的，人工仿造的。那么艺术的对应的形容词应该是什么呢？ künstlerisch。 把这两个单词放在一块，大家好好比较一下。 OK， 我们来看一下 F。 Fähigkeit durch List und weitsichtige Planung Ziele durchzusetzen。 首先呢这边也有一个单词List 这个单词，大家不要以为这是清单。来，我们把两个单词放在一块，大家看一下 the list 和 the lister。 OK， lister 才是大家心目中的这个清单这个单词，而 list 指的是轨迹，阴谋诡计的这个轨迹，长得特别像，大家注意区分。好，那么这边的动词在代错不定式最后这个动词 d
durchsetzen， 相信我们认识，叫做贯彻实现。 OK， 这是描述一种能力，什么样的能力呢？通过轨迹，或者通过一种就是你看得很远的，想得很周到的一个计划，来实现你的这个目标和目的。 OK， 这指的是什么？当然是指的是 Schlauheit， 狡猾。 OK， 我们看一下最后一组， Eine Einheit mit der man Intelligenz bewerten und vergleichen kann。 好， Einheit 就指的是一个单位，这是一种单位，怎么样的单位呢？通过这个单位呢，人们可以来评价你的智慧，你的智商，或者呢进行比较。 OK， 那么答案当然是 Intelligenz Quotient。 注意当中的发音跟这个病人 Patient 发音是一样的， Quotient。 Quotient 呢本来是一个数学概念，指的是商数啊，跟我们前面的这个 Intelligenz 合在一块，正好就是我们中文对应的翻译智商。好的，那么刚才我们就用德语给大家解释了一下一些跟 intelligence 相关的一些概念。那么相信大家都知道，在最近几年，我们在形容一个人聪明，或者说一个人很聪明的时候，我们很多时候并不仅仅只是单纯的指这个人智商很高，很有智力。拿中文来说，指这个人很会做人啊，有的时候换个词呢，也就是情商很高。OK， 那么情商在德语里面就称之为 emotionale Intelligenz， emotional 情感， emotionale Intelligenz 就是情商。好，那么接下来书上给我们准备了这么一个小任务， Lesen Sie die Anzeigen， Machen Sie sich Gedanken zum Begriff emotionale Intelligenz und markieren Sie anschließend die Textstellen, in denen es emotionale Intelligenz geht。 这边给大家准备了三篇小广告，请大家快速的读一下，然后把跟情商这个概念相关的地方全部都用笔标记出来。OK， 相信大家读完了吧？那我们快速的过一下内容。Wer erfolgreich sein will, muss seine Gefühle kennen und mit ihnen umgehen können. Also das emotionale Einmaleins beherrschen. OK， 这是一个 wer 带出的从句。谁要是想成功啊，你想获得成功呢，你就要认识自己的情感 ，seine Gefühle kennen。然后呢，后面这个短语我们处理过了 ，mit etwas umgehen。umgehen 这时候是个可分，重音落在 上 umgehen、这个短语表示对待处理。 OK， 那意思就很清楚了，谁想成功那就一定要认识自己的感情，并且呢能够要处理自己的感情。 also 这一句，那么最后的动词叫 beherrschen， 掌握控制，也就是你要掌握什么呢？引号里面这个部分情感的 einmal eins。这个词本来来自于 Einmal eins， 大家都知道 Einmal eins ist eins， 这是我们的九九乘法表， Einmal eins ist eins， Einmal zwei ist zwei， 一乘一等于一，一乘一二等于二。那么在德语里面，这个词一就是指代初级的九九乘法表，二它转义指的就是初级的知识，所以就是说我们要掌握情感方面的最基本的知识。 EQ statt EQ heißt das neue Schlagwort mit dem Daniel Goleman den Nerv unserer Zeit trifft。 好，当今时代我们这个热门的说法是要情商不要智商、AQ statt EQ、就是要 AQ 我们不要 EQ。 所谓的 Schlagwort 就是指的是口号。好的，然后在关系从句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
涉及到的相关的人叫做 Daniel Goleman。 根据后文我们会看到这个人是什么呢，其实就是一本畅销书的作者。好，那么我们先看前面这句话。观虫句里面用到一个短语呢，叫做 den nerve treffen， 碰触到了这个神经。其实我觉得这个短语还挺有意思的，我们怎么理解叫碰触到了这个神经啊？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你如果碰到神经的话会怎么样，你说有感觉啊。有的时候用我们现在的话我可以翻译成直击痛点啊。那么放在这个话里面就是 Daniel Goleman 啊，他就是通过这样的口号他触达了我们时代的痛点。 OK， 这就叫做 Den Nerv Treffen。Sein Bestseller zeigt aktuelle Forschungsergebnisse zu einem Thema, das uns alle angeht. 他的畅销书 Bestseller 是英语词，给我们展示一下最新的研究成果 Forschungsergebnis 研究成果。好，针对的是这个 Thema， 注意这个介词 zu einem Thema， 后面再跟一个关系从句，什么 Thema 呢？跟我们都相关的 Das uns alle angeht。 Angehen 可以及物，表示涉及到，它的宾语是 uns alle， 就涉及到我们 das Zusammenspiel von Herz und Verstand。 Zusammenspiel 很好理解，就是一块的游戏，共同的游戏。 Herz 和 Verstand， 那么这边的 Herz 肯定是一个比喻，并不真的指的是心，而指的是情感，情感和理智的一个共同的关系。 Then was nützt ein hoher IQ wenn man ein emotionaler Idiot ist？呀，这句话也非常的好理解。如果说情感上面人是一个傻子的话，那智商再高有什么用呢？ Was nützt， 注意这个短语，字面意思就是这个东西有什么用。 Was nützt ein hoher IQ， 一个很高的 IQ 啊，有什么用。好的，那么这是第一段文字，再看一下第二段文字。 Als Marktführer im Bereich Digitalfernsehen suchen wir eine oder einenJunior Verkäufer oder Verkäuferin im Außendienst。 OK， 看完这一句就很清楚，接下来我们看到这个是一个招聘广告。我们这边身份呢是 Marktführer、啊、市场的领导者，我们是这个市场的领军企业。 Im Bereich， 在什么领域里面，做一个后置定语。Digital Fernsehen 很好理解，数码电视领域里面的领军企业。我们现在要寻找一位Verkäufer， 这个大家都知道，售货员，男的或者女的。前面再加一个 junior， 根据英语 junior 大家都猜得出来， junior 指的是小的，少的，小孩子。那么在这边不是说一个小售货员，而是一个什么初级售货员，初级销售。 im Außendienst， Dienst 我们都知道是服务， Außen 应该也认识，在外面，简单的你可以理解为外勤。好，这样子我们的招聘这个目标已经很清楚了。接下来 Aufgabe， 好，任务是什么？ Sie sollen in 3-6 Monaten selbstständig und professionell unsere wichtigsten Kunden betreuen。 非常清楚的动词结构， Sie sollen betreuen， 你要服务。 Betreuen 本意是照顾照料、啊、这个大学里面的导师也可以称之为 betreuer。那么在这边啊，我们简单还是可以理解为服务，你就要服务我们的这些最重要的顾客。然后呢，时间是3-6个月，而且要怎么样呢？独立并且要很专业 ，selbstständig und professionell。Erfahrungen， 经验方面 ，alle wichtigen Kenntnisse werden Ihnen intensiv vermittelt。所有重要的知识都会详细的教给您。注意原句德语用了一个被动态，时间关系这个句子我就不展开了。如果觉得这个句子不能理解的同学啊，我建议你先把它换成主动态，就是我们教您重要的信息啊，再把它变成被动态，这个语法关系就很清楚了。好， Unverzichtbar sind doch ihre Fähigkeiten auf Menschen zuzugehen, Ideen zu vermitteln, andere zu begeistern und selbstständig zu handeln。我们知道 verzicht 来自于动词 verzichten， 就是放弃。 unverzichtbar 字面意思非常清楚，就不可以被放弃的，换言之就是什么必不可少的。以下这些能力、啊、是必不可少的，
什么能力呢 ？Auf Menschen zuzugehen, zugehen, 啊，走到人那里去。换言之，就是要和人相处，和人相处的能力。Ideen zu vermitteln, 啊，然后要把这想法传播给其他人，告诉别人。Andere zu begeistern, begeistern 就使之激动，啊，你要能够让别人感到 begeistert。这个是一个销售的基本能力，我觉得如果你不能让你的顾客 begeistert， 人家可能也就不会掏钱买东西，对不对？好，最后一个 selbstständig zu handeln， 要独立的行动。好的，这是我们这个招聘广告。针对我们的题目，这里并没有直接说到 emotionale Intelligenz 这两个关键词，但是我们如果针对这个内容来寻找，大家应该发现哪部分是相关的，当然是 Erfahrung 下面这部分。好的，我们再看一下下一段 Wochenende Seminar Einsatz der emotionalen Intelligenz im Berufs- und Privatleben。 通过这句话我们就可以知道这里面会告诉我们什么呢？我这边要告诉你一个 Seminar， 告诉你一个课程 Wochenende Seminar， 周末的课程。 Einsatz 来自于 Einsetzen， 投入，情商的在职业跟私人生活当中的投入。OK， Was Sie erwarten können， 您能期望些什么呢？啊，通过这个短语就告诉我们在这边你能学到什么。 Samstag begin 9 Uhr， 啊，礼拜六早上九点钟开始。 Erkennen die eigene Stärken und Schwächen im Team， 在团队当中能够认识到自己的强项和弱项。注意这边我们这个 Stark 和 Schwach全部已经名词化了， Stärke und Schwäche， 强的地方，弱的地方。 Erkennen die eigene Emotionen， 第二点，我们要可以认识到自己的情感。第三点， Wie motiviere ich mich， motivieren 这个词大家应该不陌生，很多人申请德国还要写 Motivation， 对不对？你要写动机性，那么 motivieren 就指的是鼓励激励。我怎么样才能激励我自己呢？好，下一点， Einfühlungsvermögen in die Sichtweisen und Gefühle unserer Mitmenschen。 OK， 这边有个单词 Einfühlung， 来自于动词 Einfühlen， 其实很好猜。 Fühlen 大家都知道是感觉， Ein 就是进去，感觉，把这个感觉放进去，其实就是什么，体会。 OK， Vermögen 大家都知道是能力啊，一种体会的能力。你要在什么地方体会呢？Sichtweisen und Gefühle， 看法和感受。谁的看法和感受呢？后面还有个二格 unsere Mitmenschen。 Mitmensch 这个词也挺有意思啊，从德语角度去理解它， Mensch 是人， Mit 往往是表示在一起，对吧？ Arbeiten mit Arbeiten， 工作，在一块工作。那么 Mensch Mitmenschen 其实就是我们身边的人，和你一起同为人类的那些人啊，所以这就叫 Mitmensch。好的，所以这点呢，就是能够体会我们身边人的看法和感受，要能够感同身受。好，最后一点， Wie vermittle ich mein Anliegen eindeutig meinen Geschäftspartner？ 这里面我认为最重要的词是 Anliegen 这个词啊，这个词比较文雅。Das Anliegen 它指的是身为关切的事情啊，有的时候你也可以理解为你的想法、你的希望。好，这是我们三篇小短文，啊，这个比较简单。OK， 那么接下来书上还给我们准备了一个情商的测验，而且是一个 Selbst Test，啊，一个自测题， Der IQ Selbst Test。 好，那么接下来请同学们先来自我测验一下，你的情商高吗？OK， 题目应该做完了吧？那这边其实并没有什么答案，那没有关系了，只是一个简单的测试。好的，那么这边有这么几个词给大家简单提一下。标题里面有一个叫做 Sind Sie empathisch， 这个词呢指的是移情的。什么叫移情呢？简单的讲，其实就是指能够感同身受的，能够将这个感情从这里移到那里。然后第10点里面有一个Andere Leute Angelegenheiten，
gehen mich nichts an。注意这个地方其实应该是一个二格调整顺序，应该 Angelegenheiten anderer Leute， 这样大家就好理解了。 Angelegenheiten 本身指的是事情，那它复数，别人的一些事情 gehen mich nichts an， 这个短语我们以前应该学过，跟我没什么关系。Okay, meine Damen und Herren, ja, die Zeit ist und das ist alles für heute. Wir werden uns nächstes Mal wieder treffen.